谢。来，cheers。Cheers。姐，你跟我爸一起工作对吧？是啊。哇，那你一定很能干了。我代替我爸跟你喝一杯，希望你可以在事业上帮助我老爸。喂，你慢点啊，我喝醉的。这酒也是你挑的吗？真不错。别再喝了。你少喝点儿。真的很抱歉。你的女儿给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小孩子不太懂事，喝多了。其实我也没想到他今天会到我这儿来。这样吧，找机会我请你吃饭，算是补偿，怎么样？ OK。